在我们的台湾的沿海的造林就是所谓的防风林。那防风林很多会以木麻黄为主，但是木麻黄呢，毕竟它的寿命只有20-30年，那老化了之后呢，就必须要再重新的更新，又透过人的方式去种植那我们的海岸林呢，在过去的自然的海岸林呢，面对那么强劲的海风呢，那它在演化的过程当中，自己形成了一个独特的族群。那我们镜头往这边看。所以你看到了这么大的漂流木能够被拍到这样的岸上呢，就代表是在去年的一次的台风结合的这个潮汐，然后呢这个漂流木呢从我们的海岸线呢被打到这个地方来。那这个地方呢就是所谓的暴风浪袭击的一个界限。那暴风浪袭击的这个界限呢，往这个我们的海边去看呢，是不会有大乔木出现的。那这个大乔木呢，大乔木呢会在暴风浪之后。那在暴风浪之后呢，很明显的，我们看到了这些漂流木，这些漂流木就是暴风浪界限的一个痕迹。然后呢，刚刚我们看到了这个林头，这个林头呢，它的种子呢就透过了这个暴风浪被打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它自己呢就发育成一个林头的灌丛。那这个林头的灌丛呢，就对于我们的海岸林呢，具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保护的作用。我们看到这么强劲的海风这些树木的生长或者是苗木的生长呢，它的限制因子我们包括了光度也好，水分也好。那其实呢，它的关键的限制因子是风是风。那常常有人会误会说，那我只要多浇水呢，这些苗木就有机会生长。的确，你多浇水，存活率会增加，但是呢，真正的限制的因子呢是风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个林头呢，它在演化的过程当中呢，在我们的海岸线呢，它的这个构造呢，就具有破风的功能那它的这个叶片呢，这个叶片它有铺上了很厚的蜡质，那你看光亮的蜡质，然后锯齿，叶缘有锯齿然后呢，你看到它的这个叶片呢，这样子散开的这个叶片，形成一条一条的叶片呢，这个叶片呢，在这样的一个强风之下呢，它不是跟它阻挡，它是将这个强风呢把它破掉了，把它整个破散掉了，把风破了破了之后呢，到了我们林头的灌丛的后面呢，它的风就变小了风就变小了。那风变小了之后呢，就会有其他的阔叶林的植物，包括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海漂的这个种子，黄锦也好啦，这个懒人也好，甚至于内陆林的植物都会挺进到了我们这个海岸线这边来。所以呢，等一下镜头我们带到这个林头林后面去看，到底呢这样的一个环境呢，是不是有很大的差异？那换句话说我们看到的这一个漂流木你看到的这个漂流木我们今天要海岸造林呢最重要的呢，在漂流木暴风浪的第一线我们要进行林头灌丛的复育。那这个林头灌丛的复育之后呢，第二线我们才有办法进行比较高大的乔木来进行这样的一个复育，然后甚至于说生物多样性的复育才有可能成功，来让我们的整个海岸线呢恢复原本应该要有的固岸防风，甚至于生物多样性、气力复育，然后还有休憩的很多的多重的功能。那林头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